1855年，一代红酒国师酿造出一瓶绝品，造名为酒神。有把握吗？等着看好戏吧。按我说的做，就能如愿。酒照头，钱照给你。别是炸弹的，我他怎么不信啊？哥，以后还是到法国来跟我一块生活吧。我靠，你怎么变这么温柔啊？你喜欢吃软的吗？